好，来给大家看一下这一次卡莉是怎么直接升级。首先是因为上一周补偿的时候送了好几瓶药水，就先在200级喝了这些级成长秘药先，就 EGP。啊，原本是5瓶的 1GP，加上第11天就变迁到1瓶，所以是6瓶。5瓶 1GP 可以升1级，然后使用他的成长之源送的这个箱子，箱子里面是有3瓶成长秘药。啊，包括这称号呀，称号也很有用。他会送3瓶209的药水。再接着就是，因为他送了3瓶药水。选择券，所以你在204级的时候可以选择用1瓶，然后喝完大概到211。好，现在是211级，然后现在是210级来到了99岛，然后210级的时候，他这边成长之源也是会送这个箱子，箱子里面是有成长药水的。然后使用它这个箱子，里面有3瓶成长秘药。喝完刚好就214，然后你还有2瓶的成长药水选择券，你都用掉的话就是8瓶，8瓶大概可以到221级。好，在221级了，然后你这边还有东西，这边还有一个箱子，打开之后有2个。我只能统治着。它有2瓶的增量秘药，那么现在就是223。然后别忘了，在威灵西餐厅这里还有1瓶药水，选择券。那你用完之后。就是225，当然你还有一瓶闪光极限成长秘药，你可以用，也可以考虑给别的号用。那这样子也就216了。